尤其是我们辛苦的小朋友。那我先跟校长还有主任还有各位指导老师跟今天的辛苦的工作的老师们跟评审的老师们问好哈。在最后面呢，就是我们要给这些就是 young learner， 就是我们的选手们先给他们加油哈。好，那我就做一个简短的comments。第一个呢，就是说我们读者剧场对小朋友们来说呢，有一个很大的挑战哈，因为我今天看大的剧本，都是来自改编剧本。好，那有大概有几个来源，第一个是 fairy tales， 好，第二个是就是来自小故事，像有好多组都是他们都是来自光follow 这部故事，好，应该是那个小朋友们很喜欢的一个作品。那第三个还是来自 picture book， 像 we are going to bear hunt， 好，这个就有至少两对这样子。好，那我针对这个选剧本，我稍微做一个简短的讲，因为我刚才有请教两位老师们，他们都在线上，他们会比较知道说选剧本对小朋友来讲说，还有老师们指导老师们来讲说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会建议呢，就是很多组都是选动物的角色哈，那如果说我们要动物的角色的话，其实它要铺陈其实不太容易哈，那我们就试着要把这些动物呢拟人化哈，让故事有层次这样叠上去哈。那我们也看到很多组他们都可以把这个动物的表情还有他们的情绪哈，把它渐层的把它表现出来，但是故事的呈现我们还是建议呢有一点点的故事的张力进去。尤其是我们在设计这个剧本的时候，我们会希望有一点点 surprise， 因为我看到一两组他们在故事的最后有一个surprise， 那我们就会突然眼睛一亮，就觉得很棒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我们会希望故事的呈现呢会涉及到这些 emotion expression 的变化。那有好多组的小朋友，他们利用这个团队的力量，他们让声音就是有层次的表现，我觉得这个非常好。因为很多大学的同学，像应用语系，他们都还不见得可以做到这样。那可见在这几年来说，这小朋友他们的英文有很大的成长。好，那第二点呢，我就是要讲这个声音表情的运用。也许就是在座的指导老师们还有评审老师们，他们有一些想法。今天就是有一个小小的建议，就是第一个就是声音不要过量过猛哈，因为我们有那个 chorus reading， 那你要让这个 chorus reading 有那个 emotion 呈现出来，就是说声音会有 upping 跟downing 哈。那我会发现说有几组会几乎是用吼的出来哈，那这个可能在教室在排练的时候，他们会很想要把这个声音就是把它呈现出来，就是说让底下的剧场其他的观众能够接收得到，但是已经到了那个 shouting 的地步，就是已经要喊出来了。那我们听众就是说，我们要闭着眼睛，然后要感觉这个故事。我们希望这个声音不要是已经压迫到这个听众的耳朵哈，我们要闭上眼睛，好像我在这个剧场，然后很自然的陈述出来。那我们中间有大概四五组，就是他们的 narrative 都安排得很好哈，声音很自然，让我们感觉到我们就是在这个剧场，我们就是在听一个想象，或是我曾经听过的故事，我听到一个说故事的人，还有好几个说故事的人，很自然，就是有一些惊喜，然后有一些悲伤，有一些快乐，然后把它呈现出来。好，那第三个我要讲的是发音哈，那我们可以发现说，好几组的小朋友，他们英文真的都非常的好了哈，这是我们觉得很欣慰的事情。然后我们会希望说，台湾的学习者还是希望他们的母音哈，就是 low vowel 哈，因为好多组都是讲 porridge 这个剧本，还有 bear hunt 这个剧本，还有 Cinderella 这个剧本，所以我们会希望说母音还有双母音啊。我们在平常在练习这个故事啊，在教室在做活动的时候，我们还是要注意这个发音好的流畅，还有它发音的掌握。因为现在就是推着双语学校哈，我们为了要 content learning， 我们会忽略了英文，它其实重要就是要传达的讯息
那我们要正确的传达这东西，所以我们流畅度很重要，我们的正确度也很重要。好，那第四个就是角色塑造哈，角色塑造，我只能说今天好多组的 reader 我都觉得安排得很好。其实 reader 是一个这个读者剧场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哈，就说你有两个安排，那你的声音是对称。我发现有些组因为小男生他们声音开始变化，就会变成说有的声音很低，有的声音很高，好，那就是你的两个 narrative 没有很对称，所以指导老师可能要去稍微注意一下，他们在练习的过程中没有产生变音啊，或者是他们在成长的时间点呢，在那半年内可能声音有些变化哈。那第一种就是选择很重要。那角色塑造就是我们有一句话就说，我们要 active environment， 我们要去让他们感受到这个角色，而不是说他们只是在念这个故事哈。如果他们只是在念，我们在下方就会觉得说，哎，其实这个故事 A 故事跟 B 故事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尤其是你的故事的选择跟别组都一样的时候，就会有比较哈。所以你选角跟内心层次哈，因为我们今天都没有看到内心层次的剧本比较少，大概只有一个哈，可以看出说他有去改编剧本，还有一个组别是原创剧本，因为我们这样评审的话就发现说有些学校他会做原创剧本哈。那我们今天看就是把嘉义融入的这个故事有个两三组，我觉得这是很棒的地方哈。那这是渐进的这个双语学校融入了，就双语政策融入了这些比赛好的成果。那第五个呢，就是大家的 teamwork 哈，就是大家的合作哈。那合作就是在读者剧场里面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那我们这是我们评分的一个重点。可是其实在这五个评审标准外，我们觉得还有一个叫做 innovative ideas， 就说你怎么把这个原创的元素加入这个戏剧的元素哈，让你整个故事的呈现更好哈。就你要是怎么一个很好的故事的说书人哈，这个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哈。那我把这个祝福的话，我们献给我们嘉义的B 组的小朋友们哈，我们期待他们未来会表现得更棒更好。那谢谢大家。我们谢谢教授。